怎么去区分这个寒热？很简单，你自己判断。首先你把舌头伸出来，你看你的舌头是红的还是白的。如果你的舌头是白厚的、水滑的这种情况，而且咳出来痰是白色的，这就是寒咳。那么这种就要用热的药，知道吧？所以你用选药的时候，你在清热解毒类的是坚决不能用的。你要看它上面写的功能主治是祛风散寒的、止咳的可以。那如果你的舌头伸出来是红的，舌苔是黄厚的，特别舌尖比较红的这种，而且整个人比较燥热、口渴，这种情况的话，你可以用风热感冒的一些药。那还有一种就是百里加黄，这是因为寒咳以后没有治疗好，积的久了以后有点积热，这种也是要祛寒为主的。那么你自己判断的就是你感觉咳得很厉害，你喝点热水啊或者什么以后感觉缓解一点，这就是寒咳。如果你喝了热水以后反而或者说是你吃了什么热东西，咳得更厉害了，这就是热咳，就不能用热的，要用凉的药。